Hello，大家晚上好。今天开始做直播哈，现在来做直播了。OK，大家晚上好。Hello，哎，昨天没有做到直播哈，所以现在赶快做直播一下，跟大家互动一下啊。那么我们等多一点人上线，现在继续哈，我先等一下哈。啊，今天是8月14，明天是8月15哈。今天的月亮都是大家都看得到月圆的，月亮都挺圆的哈。所以8月14当然就是这几天都是在一直吃那个月饼哈，所以有点腻了哈，所以喝一点绿茶是挺好的。Hello，大家晚上好。昨天没有做到直播，因为昨天很累，回来一方面迟了，一方面太累了，所以没有做直播。那今天晚上就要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拜月亮的这一个习俗哈。祝大家中秋节快乐！OK，我们看一下，你等多一点人上线先，大家先打个招呼哈。我肚子挺饿的，还没有什么时间吃到那个晚餐。其实今天有在酒楼有订个位置，只是因为刚好我在工作上也很忙，所以我去到了，大家都吃饱了，也是还没有吃，没有吃到东西哈，吃巧克力吃饱。反正 OK，我们来等一下哈。中秋节大快乐。因为等到我吃东西到来又很迟了哈，所以现在快快的就跟大家做一个直播，我们又可以互动一下。看到我桌面上有摆了好多东西哈，今天我们学一下怎么正确的拜月亮哈。这个习俗可能很多人不知道，所以我们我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哈。其实有很多很不错的一些我们传统的习俗哈。AB 的口在下面转来转去啊，Amy Lama，谢谢你哦，你跟我讲声音画面都 OK 哈，OK。那么我们先来讲一下这个中秋节哈，因为现在今天是8月14哈，明天才是8月15，今天是9月23，阳历的9月23，农历的8月14。那在24节气里面呢，今天就是秋分这一个节气哈。那么中秋节其实我们有很多个说法，我们又叫做八月节这一个节日。也叫做八月会，还有追月节、玩月节，还有一些女儿节，甚至也有人称这个中秋节做团圆节，所以它有很多的这一个说法哈，是因为以前我们中国流行很多传统的文化节日，那其中8月15中秋节这一天呢，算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日子哈，因为我们会在中秋节这一天，大家都会放下繁忙的工作。能够的话，都鼓励大家跟家人团聚，一起吃一个团圆饭之类这样子哈，然后一同赏月，那么庆祝这一个中秋佳节是非常的好的。那中秋节是一个华人很重要的文化节，那是最主要这一天呢，除了就是能够吃团圆饭以外，当然就是望着月圆啊，大家一起吃月饼啊，然后就是思念故人。所以很多时候在中秋节这一天呢，也鼓励大家就是祭祖，还有拜拜一下。那中秋节的这个说法传这个来源呢，这个传说哈，其实是跟我们这个节气有一点关系哈。那在中国呢，会把中秋节这一天叫做那个丰收节。也就是收割的一个很好的节日，所以以前都是秋节这一天，其实就是收割丰收的一个节日，所以这一天大家就很开心嘛。当然丰收了，全家人都很开心，能够有好的收获、好的收成，大家就喜欢围在一起来庆祝，那一起吃团圆饭，然后又看着赏着月亮，然后又在祭拜祖先，那就感谢祖先的保佑。
同样的，我们华人还是传统的华人文化里面还是喜欢拜日月的，所以有拜太阳，也有拜月亮。这8月15这一天刚好秋节秋分的这个节日里面，刚好月亮就非常的圆哈，所以在以前中国那里就会大家就会想着赏月、吃月饼，然后拜拜月亮。那以前拜月亮也有说法，就是叫拜月娘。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哈，这是一个很传统的一个活动，所以不知道线上的你们告诉我一下，有多少人到现在，到现在这个现在比较 modern 的一个时代里面哈，还有人是有根据这保留着这个拜月亮的这一个传统的方式，那你分享给我知道一下哈，我看一下到底还有多少人有根据这一个传统的方式来拜月亮。OK，看一下，其实中秋节是一家大小团圆吃月饼哈，但是对老一辈的人来说，在以前呢，刚蹦的时候，除了吃月饼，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拜月亮。OK，有没有呢？你们还有没有拜月亮的这个习俗、这个习惯哈？然后怎么个拜法？我们大家也分享。让其他人粉丝知道哈，其实这个拜月亮的方式，我很想是在昨天做的，因为让大家还来得及有时间去准备去买东西哈。可是昨天实在太忙了，那么我自己的办公室又要重新的装修，那么吉隆坡的公司又要装修，那又好多好多东西在 blend 着，所以实在抽不出时间来做这个直播哈，在趁今天哈，今天赶快做直播，希望你们有时间去买拜月亮要准备的东西。那拜月亮是一个很传统的一个方式了。拜月亮你知道吗？拜日月的这个我们中国的传统的文化传承下来，大概有2000年的历史哦。从以前古代皇帝都有祭拜日月的这一个习惯哈，所以其实是挺好的一个风俗。那希望大家能够慢慢的学下来哈。我看一下哈，哎，好，有人说已经没有拜了哈，所以中秋节我们的一个现代人的一个做法就是围着吃月饼，然后吃团圆饭，那就是祭拜祖先哈。很多人都会在白天的时候先拜神，祭拜祖先家神先拜一下哈。因为什么呢？因为是十五，初一十五都是我们祭拜的一个很好的日子，所以早上都会这个样子。那到了晚上的时候呢，其实我们还可以多拜一样东西，那就是拜月亮。拜月亮我们也可以称它做拜月娘，其实是一样的。OK，那这个拜月亮在以前非常的非常的重要，是一个很重要的日子哈。OK。那现在呢，我就发现到有些干蹦还是有拜的，有些人会在大街小巷那边哈，摆着那个拜月亮的祭拜月亮的那个供桌，就是拜台之类这样子哈。那通常都是吃完晚饭呢，家家户户就开始忙碌起来，就准备了这个桌子哈，然后放贡品，然后等到月亮圆圆的时候，就开始点香火，然后就摆这些东西在上面上，然后就拜拜嘛，许愿。所以拜月亮的方式，很多人是拿来许愿，那祈求好姻缘。那如果你是单身的，没有对象的，拜月亮能够帮助你找到好姻缘哈。那如果是女人们哈，拜月亮其实能够什么呢？越拜越漂亮啊，所以要准备一些东西呢，能够让自己越来越漂亮哈，所以很多人拜月亮也是希望能够漂亮。那现在呢，我还看过有些人把小朋友的一些文具哈，或者是他的书本啊、笔盒啊之类这样子放在拜月亮的拜台上，为什么呢？因为希望小孩子能够聪明伶俐哈，能够好好的能够学习进步。所以你看，除了食物以外，还有很多东西可以摆在这一个拜台上的哈。那这个古代人呢，哈，好厉害哦！他其实他们对这些节日都很重视。那我觉得有2个节日是我们大家都应该重视的，一个是春节，刚才我讲的拜日月嘛，日月就是太阳，就是阳光，就是春天的意思。所以一整年里面，春天就是太阳阳光最好的一个节日哈，所以春节这一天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日子，所以我们可以去
以前的人可能是祭拜，那我们现在已经明白立春这一天二十四节气的第一个节气，那春节立春的进入也是我们可以接天地之气启动运势转运的一个一年里面唯一最好的时间段，在春节。所以以前皇帝开始立春这一天都非常重要的，但是这个日子还没有到哈，在2019年会是在2月4号这一天。立春的开运法我会在稍后改次再教你们哈，因为不要太快教，因为我们现在比较急的是拜月亮，所以拜日我们懂，接下来我们要懂拜月亮。那祭拜月亮呢，这个传统的庆祝中秋的一个文化其实是非常简单的 OK。 那主要拜月亮其实就是许愿的一种方式了哈。那很多人拜月亮是希望拜，我们也可以叫它拜月娘了哈，是希望能够求得好姻缘，可以希望找到如意郎君，让生活变得甜甜蜜蜜。所以已婚的人呢，就会家庭的感情好啊，家人的感情好，那夫妻感情也会甜蜜。那女人呢，不管你已婚未婚啊，拜月亮呢都会让自己变得越来越漂亮啊，这是有根据的哈。好多人拜月亮的真的是会越来越漂亮啊，所以我们对这个月亮就要很尊重哈。那小朋友拜月亮的话也会聪明伶俐啊，所以他有准备的一些不一样的贡品，再等一下就分享给你们哈。OK， 关于这个你们有什么话要讲吗？所以明天就是八月十五，明天拜，今天教是刚刚好哈，太早教怕大家会忘记。OK， 看着你们的一些 comments 哈。所以一个好的一个文化啦，我们中华文化，我们中国传统流传下来的一些文化习俗，希望年轻的一代能够也跟着慢慢的去把它传承下去，我们不要说就这样子就断了哈。所以很好的东西哈，所以我希望能够通过我的直播也教育大家关于这一些比较传统的这些方式啦。 OK 来我们看一下哈，桌子上我这边就准备了一些祭品哈，一些贡品。那拜月亮其实我们要准备一张桌子放在门口外面，那几点拜月亮是最好的时间段呢？那一定要是天黑的月亮出来了才行哈，最好就是大家吃完这个晚餐过后，那是不错的时间段来拜月亮。那白天的时候因为是十五的关系哈，能够的话祭拜祖先也是非常重要的。还有就是这一天我们要拜神也是很重要的哈。你知道日本对于这个中秋节哈，八月十五这一天其实也蛮讲究的，他们很相信在中秋节这一天，他们有一个说法啦，日本他们那边是在中秋节这一天会去坟场，会去祖先的坟场祭拜祖先他们会有祭拜祖先的这个习惯，因为在八月十五，日本人是相信他们的习俗文化里面是相信这一天他们很可能可以看到先人，就是祖先的这个灵魂，所以他们会去坟场，然后纪念祖先，所以会选择在八月十五这一天哈。所以这个传说怎么由来我不大清楚，但是日本人他们都深信这一点。那当然我们也要祭祖，因为就是也要对祖先有所怀念，因为团圆嘛，当然除了我们一家人以外还有祖先我们要祭拜的。 OK， 那么拜月亮的这一些方式其实它不会像是我们接财神那么讲究，在于他们的桌面的怎么摆设哈，不像是我们还像拜天公，华人初九的时候拜天公那么讲究的那一个台面哈，其实它比较简单。那你家里的任何一个小桌子你都可以搬出来来做这个放这个贡品的拜台，所以蛮简单的哈，所以它不会说太过讲究。OK， 我教你们哈，所以你们准备一张桌子，你可以是圆形的或者是四方形的都没有关系，也不用刻意在桌子上铺一个红布哈，它不像接财神这样子，接财神那么我们会很重视来告诉你你要铺一个红纸或者红布哈，那基本上拜月亮不需要这个样子，你准备一张干净的桌子那就好了。 OK， 那一张桌子呢一定要放在
屋子外面的，不能够放在屋子里面拜。为什么呢？月亮嘛，你一定要看得到月亮，看得到月光，那是最好的位置。所以拿去车房，或者是拿出去空地草地上，那是最好的。空地是最好的，因为直接在月光下，那应该是这个样子拜的。 OK， 收到吗？明白吗？对，很简单的哈，这一套方式很简单。那么拜月亮呢，就是有几样东西啊，都很有意义的东西我们要准备哈。在当然在中秋节这一天，我们要准备的就是月饼。所以拜月亮我们都会准备月饼哈。可是你知道吗，在这个月饼哈，最传统的月饼里面，其实它就是月糕。这个不懂你们有看过吗？多久没有看过这个东西哈？这个是月糕，看过吗？ OK OK， 这个是月糕哈，不一样的东西。 OK， 看它哈，给你们看一下哈。 OK， 可以哈。有还有吃这个东西吗？有人吃吗？其实这挺好吃的，这个以前我就挺喜欢吃。 OK， 那么还要准备呢几样东西哈。发好月圆的时候哈，很多人就喜欢准备这个，你会发现到中秋节都有卖这一个，是什么柚子哈，所以要准备柚子。那柚子代表什么呢？甜甜蜜蜜。 OK， 所以一定要有柚子在你的桌子上。当然还有就是这里看了几样东西哈，菱角，这个是菱角。你会发现到中秋节到处都有很多人在卖菱角，因为这个是可以拿来拜月亮的，也代表你吃了过后，小朋友吃了过后会聪明伶俐，所以非常简单。还有这个呢，芋头也是可以拿来放着拜月亮的，看过吗？芋头，再给你们看，这个就是芋头哈。芋头有什么呢？好预兆的意思。所以小小个的芋头你可以去很多地方都有的卖哈，甚至有些神料店都可以买到这些东西，神料店都应该可以买到，因为很多人会想要去拜月亮，都会在这个时间段里面去找这些东西。所以东西就是这样准备，这样一份一份，不用说准备的太大份哈。 OK， 有人拜过月亮吗？分享给我知道吧，你们准备的是些什么东西。 OK， 柚子、月饼，然后传统的月糕，这个叫月糕哈，还有就是芋头，还有这个是菱角，几样东西哈，都有它的特别的意义的。那要放多少呢？你们可以随心意，因为拜月亮的他不会说很讲究说你一定要放这样多东西之类这样子哈，你可以随你自己的意思，你可以放一些哈。当然我们很传统的还有几样东西，这个可能就是可能你们会比较少看到吧。这个来我看一下哈，打开来给你们看一下，胭脂水粉。 OK， 为什么呢？胭脂水粉呢，我们这个叫三凤粉吧。哎呀，锁得蛮紧的哈，我的指甲不够力，我想打开来给你们看看一下，我要找剪刀了。 OK， 可以了可以了。这是三凤粉，也是可以买得到的，这是很传统的，现在的人没有用啊。但是因为我们在祭拜月亮的时候，我们需要到这些东西哈，所以你可以准备三凤粉啊。这个三凤粉啊，好香啊，它味道。OK， 是这样子，它里面真的是有粉了哈，三凤粉。OK， 好像很会点啊，这个味道我好熟悉哈。我记得以前外婆家的时候，在比较传统的时候，因为外婆是从中国过来的，很传统的中国人那么他们以前都是真的是用这个三凤粉哈，所以这个味道我好喜欢，好熟悉的味道，好熟悉的味道哈，三凤粉。 OK 三凤粉放在那个拜台上，那代表着什么呢？你会漂漂亮亮的，你会越拜越美丽，越拜越年轻，越拜越美艳动人。 OK， 所以基本上我们会把我们拜台上要的放的东西都是我们想要得到的东西，明白吗？ OK，那除了这个以外呢，还有就是很多人也是会梳子，这是一把梳子哈，你可以放一把比较传统的梳子，不要放现在的人的梳子，放你看拜的胭脂水粉哈，我们都是用三凤粉，而不是用现在的那些 cosmetic。 OK， 所以东西方式不一样哈。所以拜月亮的梳子记得找这种半圆形木质的。 OK， 看到吧，比较传统的梳子哈，梳子呢代表顺顺利利的意思，
所以做什么事情都能够顺顺利利哈。OK， 有些人甚至会准备一些红彩带，红彩带，红彩带有好吉利的意思哈。你可以把红彩带，或者是有些东西都可以绑上红彩带的，都可以这样子做的。那，再来还有一样东西哈，也是我们要越来越漂亮，都是要放上这个的。OK， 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镜子。OK， 镜子哈。那比较传统的镜子，这种镜子呢并不是我们那种现代的镜子，很多时候我们拜月亮还是用比较传统的东西，我们用这样子的镜子。 OK， 那镜子呢当然也是越照越漂亮的意思。 OK， 明白吗？所以它有很多很好的很好的意思哈。月饼呢圆圆的，代表团圆，家人能够团团圆圆的。那柚子呢也是代表着甜甜蜜蜜，夫妻生活感情，男女朋友的感情甜甜蜜蜜哈。然后就是三凤粉，让你美丽动人，越来越漂亮。梳子呢顺顺利利的哈。还有红彩带，希望能够有好的姻缘。 OK， 好兆头，好意头，那么聪明伶俐。 OK，还有这个也是代表圆满的意思，所以它都有很好的意境在这个里面。当然拜月亮我们还要准备什么呢？摆好的拜台，你把你想要的东西全部放在桌子上。 OK， 然后准备红蜡烛一堆，都是用红色的，红色的吉利嘛，我们用红色的蜡烛一堆哈。然后准备香，因为你要点香跟它祈求，你要许愿，所以这个我们可以对着月亮来许愿的。 OK OK，那么还有就是茶。当然我们拜拜，我们华人传统还是喜欢要准备茶三杯。那么还有就是水果，准备一些水果，让你的拜台看起来多一点东西，看起来丰盛一点哈，吸引到它。什么东西都是这个样子，就像你放在我 Facebook 里面哈，你们的 comments 写多几个字或放多几个爱心啊，青色的东西啊，一些图案之类哈，就吸引到我们的眼球。所以你要知道，哎，你做桌面摆得越好，越有吸引力，当然就比较容易吸引到月亮的注意哈。OK， 放一些水果吧，一些橙，一些苹果，梨也是可以，黄梨也可以哈。所以都准备这些东西。那甚至我们也可以准备一些，就是那个寿金，或者是寿衣，或者是拜拜里面用的日月牌，这些你们都可以去神料店找的哈。我今天来不及准备，没有准备到这个寿金和寿衣的哈。OK， 可以吗？清楚了哈。要祭拜的东西其实很简单，就这几样东西都好容易找得到，都一定找得到的。OK， 看一下你们的什么 comments 啊？但我们不用准备，很像是饭啊、菜啊、斋菜那些东西，不需要准备这些东西的。主要是这一些祭品，那就很好了。还有一些水果、茶，还有香很重要，因为我们需要点香来许愿，还有就是蜡烛。OK， OK。这个半月形的梳子也是挺容易找的，不难找的哈。好吧 ，OK， 可以清楚哈，清楚啊。那么接下来就是拜月亮的简单的一些步骤了哈。这个拜月亮当你确定把拜台全部放好了，你就是全部东西要准备好了哈。还有一个可能一个香炉吧，小个的香炉，全部东西放在桌子上，你台。拜 ，OK， 东西不要拜放在地上哦。这不是拜我们的好兄弟啊，七月刚过，农历七月，七月是在拜好兄弟，所以东西当然我们放在地上可以拜的，没关系的。可是这个是拜月亮，所以要尊重它一下。我们一定要一个小小张的拜台，不用说铺红纸，但是简单干净的拜台以示尊重，那是非常重要的。OK， 全部东西就放在桌子上哈。那么如果桌子上你觉得你的桌子好像凹凸不平，或者是桌子暗暗脏脏的话，那么你就垫一个干净的纸或者干净的布哈。最好就是因为一定要在视觉效果，在你的感觉上，你在尊重这一个过程，在祭拜仪式，你认真自然就会比较显灵。OK， 如果你比较随便随便放两个月饼这样子，就对着天空这样子拜拜一下哈，那这个样子它的你的愿望达成的机会。自然就会比较少一点 ，OK。所以我们要以什么样的态度去做一件事情，自然就会得到你应该得到的这一个回报。
OK， 那拜月亮我们也可以叫它做拜月光或者拜月娘。所以在以前为什么叫拜月娘呢？因为以前我们都相信，以前人在那个太空船还没有抵达月亮以前，他们都相信月亮里面住着嫦娥，嫦娥是女生哈，所以以前我们就叫做拜月娘，月娘就是女人的意思嘛哈。所以在更久以前，拜月亮这一个习俗呢，基本上都是女人在拜，女人在准备，没有男人的，因为古代人都相信男女授受不亲哈，所以拜月亮就由女人去拜。直到现在慢慢的这个就被淘汰了，就是男女小朋友谁啊老人家都来拜，所以他整个方式有所改变，因为跟着时代的进步，然后就太空船登上月亮过后，就这个传统这个迷思就破解了嘛因为月亮上没有嫦娥。 OK， 那么在全部东西都准备好了，当我们定下心，全部我们在做任何拜拜之前，你一定要把心情给定下来，就是整个人就感觉像是你 ready 了，东西全部放好了，那么蜡烛一对先点好，然后就准备你的香，三支香哈，对着月亮那是最好的。 OK， 放在桌子上，全部东西对着月亮拜拜呢，最必忌就是这个样子拜。为什么呢？这个样子拜感觉上不敢认真，所以拜拜我们要一个习惯，你认真的去看待你的生命，你认真的去祭拜，不要这个样子拜，我们一定要习惯性的把香举高，举高过头，一定要这个样子认真的提气一下，我们人要提气，你能够提气那是最好，提气一下让整个气场开一下，然后就认真的好好的这个样子祭拜当然祭拜的时候重点就是我们就祭拜的时候你可以默念，在心里面默念你可以说今天是八月十五那你就可能报上自己的名字，然后就说今天呢诚意的你就表达自己的心愿或者你想祈求的内容你要向着月光，向着月亮表达你自己的想法，就是说你可能报上自己的名字，然后你希望能够觅得好姻缘，或者是希望能够在今年里面找到好对象，因为拜月亮很多时候能够姻缘那里是很灵的比较容易得到那你可以把你想要的告诉他，希望在今年里面找到一个如意郎君，能够找到一个不错的对象等等那也可以要求可能在今年可能你也希望自己能够越来越长保青春漂亮之类这样子的或者是你有特别的想法，你可以在拜拜的时候来祈求，我们祈求，但是当你祈求东西的时候，我一直要提醒大家说明清楚你要的东西，然后再来不要过分，不要贪心。 OK， 比如说自己本来样子长得很抱歉的，比如说你希望自己的样子像谁，像哪一个明星这么漂亮那个只有整容科医生能够做到拜月亮这个做不到的，那可能就是希望自己能够比较年轻那看起来比较再舒服一点，或者是让自己漂亮，可是不要离谱到漂亮到变成另外一个人的样子那个是不大可能的。 OK，那么再来就是可能有些人希望顺顺利利之类这样子，也可以以这样子的方式去拜拜总而言之都有一些，比如说小朋友可以拜聪明伶俐，老人家可以拜身体健康做生意的人大家都希望能够生意顺顺利利但是不要太大的要求在那边我们顺顺利利的这样子简单的去拜就好了。 OK， 然后就可能香烧到一半的时候，你才把寿金寿衣之类这样子给化掉那么大家就不要急着进去屋子里面，因为你要知道这是中秋节，是月圆，画好月圆的日子大家最主要的一点就是赏月这月亮这么漂亮，所以拿着椅子全部人坐在屋子外面这样子拜好了过后，坐在拜台附近那就赏月，然后就可以切月饼吃东西然后放灯笼猜灯谜，还有就是很多很多活动，在中秋节都有很多活动都可以进行，那整个祭拜的仪式就完成了，好简单的对吗？它不会说太复杂，好简单的一个仪式，凭着心意跟月亮去沟通。所以在这一天里面能够带上什么呢？我觉得
这一天里面你能够戴上的是蓝月光水晶哈，你的手链蓝月光是不错的，因为它对应月光的这个力量是很强的，所以可以试试看这一点。OK，所以今天简单的拜月亮的仪式方式就教你们了，仪式是非常简单的。OK，有什么特别的问题，还是我有漏掉什么吗？你们可以随时的发问一下哈。OK。有人打算明天拜月亮吗？OK，应该来得及准备吧？我再提前今天来教大家哈。其实你要拜月亮的那些贡品哈，除了刚才我讲的以外，如果你觉得你要添加你自己要的东西，其实也是可以的，没有问题的，因为它就是把你想要的东西都放在桌子上去祭拜就对了。OK，好的，那么10点钟，今天是简单的跟大家介绍这一个拜月亮的方式哈。肚子好饿，我要准备去吃东西了。OK，那么明天就是8月15，今天是24节气的秋分，那明天是8月15，就是一个很好的日子，团圆的日子。也是圆满的日子，是一个开心的日子，也是一个感恩的日子。记得要记住。那么能够的话，放下手中忙碌的工作，跟家人一起吃团圆饭，静下来，好好的享受月光，看着外面的月亮，能够吹吹秋天的这个风也是挺好的。OK，那么明天呢，应该也可以跟大家做直播，可能约一点吧。让你们赏月，赏完月了，我们还在线上做直播，可能也可以做 live chat，也不知道分享什么，我们就随性的去做吧。OK，那么今天的直播就讲到这里啦。OK，祝大家中秋节快乐！中秋节过后了，我们应该要进入的就是下一个节日了，那就是什么节日呢？你们知道吗？那就是要开始进入年尾了哈，很多重要的节日就要来临了。在一年里面，两个重要的，一个是日的日子哈，就春天的日子，一个是秋天的日子，所以这两个都是很重要的日子。接下来就是要准备立春了，我们要进入立春，新的一年即将来临，所以也过掉了一半了，超过一半的这一年里面已经过了一半了。OK。所以剩下最后的几个月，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在这一年里面能够有所获得你要的东西，你祈求的东西都能够得到。所以趁着明天中秋节能够许愿的日子，希望大家能够珍惜这一天，好好的利用能够许愿的这一个机会。OK，那么今天的直播就讲到这里了，我要吃饭了，吃东西了。OK，我们就这样子啦。拜拜，晚安！谢谢你们的收看，希望你们学到。但是如果还有不明白的地方，你们 po 上来能够的话，我尽量抽时间来回复你们的问题。好的，就这样子，祝大家中秋节快乐！那 OK，明天再见，拜拜。